最近开始抱怨各大城市房子不太好卖啊，有些人准备出手自己的房产，发现出现一种有价无市的这种现象。那么短期内想出手自己的房产啊，相对来说越来越困难了。很多人认为卖房子的时机没选择好。其实我们要是回过头来想一想的话，说中国20年后是最贫穷的国家，应该是希拉里先开始说的，对吧？那么他说这个话已经有好几年了。那么中国也有一些企业家在放言啊，今后中国的房产将一钱不值。那么提出中国的房价最终会走向有价无市这个观点，我觉得应该有很多人都提过了。那么去年我们看到了一个非常明确的信号，那么各大城市都开始放开户籍制度，今年放开的更多。今年3月份在两会上，栗战书作为人大是吧，立法的这么一个大管家，他明确的说，今年要做好房地产税的立法问题，那么坚决保证今年把立法工作要完成好，其实就是明确的告诉你，明年就要实施了。那么无论从外界还是本国的经济学者、企业家，甚至共军自己的官员，都开始向全社会发出了这种信号。从去年开始，我们也看到了各地出台的这种户籍开放的政策，其实就是在为遍及全国的6500万套空置房寻找接手的这些下家。因为这些房产它不是真正空置的，都是有人的，对吧？房叔、房婶、房嫂的，对吧？基本上都在共军的各级官员手上。如果不是这样的话，他们可能根本就不需要1年时间立法，1个月就够了，对吧？3月份开两会，4月1号就可以执行。那他为什么要拖1年呢？拖1年其实是让更多的人来接盘，让整个房地产税出现的这个时机不要一棍子敲到现在已经获得房产的这些政府非常基础的这些获益者身上。其实他是在给他们时间撤退，让老百姓来接盘，道理就这么简单。这么多人说了，那么为什么大家不愿意听呢？对不对？其实今年卖房，我知道春节之前还是有机会的。春节之后，如果你要是舍得多打一些折，还是可以抛掉的。包括直到今天，其实你还是有希望的。为什么有太多的人老是居于这种降价的百分比啊，不太愿意出手房产，一直等到最终不可收拾呢？其实有很多人，我们是不太容易理解他的，他总是希望用最小的代价来抛出自己手上的房产。其实更多的人，我们知道他还不愿意抛，因为到现在为止，还有人在幻想中美之间能够达成一个和解。每一个美国总统刚上任都会跟中国闹一些矛盾，用贬低中国的方式打压一下中国，来显示它的正义性。因为中国毕竟是共产党管理，是吧？是一个独裁国家，
那么作为一个民主国家的领袖，世界上唯一的一超，那么他要获得选民的支持，安抚国内的情绪，那么他肯定要摆出一番姿态来。大多数人都是这样理解的。其实过往的美国政客给我们带来的印象也确实是这样，但是到了川普这一届身上有一些变化。无论是川普总统还是他的副总统，甚至他的国务卿，都是强烈的反对社会主义这种制度的，把他们形容成20世纪人类的一场灾难。那么我们看到的这种问题其实涉及到2个。第一个呢，是在世界经济大循环的过程中，中国出现了一个没有进入后工业化，反而提前进入了人口老龄化的这种社会，也就意味着中国原先可以提供给全球的廉价的劳动力，这个优势现在已经没有了，人口红利已经用完了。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川普提出来的美国第一，要求美国重新回到制造业的辉煌，制造业要回流到美国。它不仅在全球调整了与35个国家的贸易政策，或者说它同时跟30多个国家打了贸易战，它另外还在依据中国政府对外汇的管制以及欧元正在做出的调整，它在国内不断的向美联储施压，希望美国能够调整美元的货币政策，以尽可能获得在贸易上的这种优势。那么在这2者交替出现的情况下，再抱有中美之间能够在短期内达成一个和解，重新回到这种中国经济还能伴随着世界经济共同发展的这种环境下，应该来说这个可能性不大了。我们看到前2天胡锡进好像还有一个发言，说这个美国的经济是虚的中国是实打实的。中美之间打了1年贸易战，你看我现在站在一个机场，这个中国你看修了一个实实在在的这么漂亮、这么大、这么宏伟的一个机场。有很多人还在幻想中国的基础设施在全世界都是领先的，当然了，这仅限于一些大中型城市。那么偏远地区中国发展的这个不和谐，这个东西部区别相当大，南北差异在这种情况下被人为的忽略了。人们都认为中国有很多落后的地区，说明中国有未来发展拉动内需的可能。那么中国沿海地区呢，人口相对密集，劳动力也很充沛，而且民众受教育的程度也比较高，中国有足够的能力为全世界提供产品，那么美方最后还是会回心转意的。其实这又涉及到这个汪洋的夫妻论之类的了就有可能有很多人还抱这种幻想，但其实真的应该放弃了。就房地产这一块而言，习胖这一届政府一直在提出房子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的。其实他们是想人为的来诱导民众不要把资金投放到房地产上。但是我们也知道，制造业从前几年出现的死亡税率开始，制造业基本上已经完了。随着金税4期不断在全国范围内的普及，尤其是到明年，可能会在执行的过程中力度会更大。我们知道有很多企业已经开始寻找外劳，就企业的外劳，税务代理公司来帮助他们寻找税务洼地。那么利用一些政策，你譬如像残疾人就业的比例通过这些政策
来换取更多的减税的这种优惠。现在还活着的企业其实已经很难了，因为他们在国际社会中已经拿不到更多的订单，仅凭内地的订单，其实你赚来赚去赚的钱都是虚假的，你只是一种数字，这种数字能够给你的安全感几乎已经没有了。那么你能不能快速的把自己获得的人民币换成美元呢？或者换成其他货币呢？现在在国内这种可能已经越来越小了。那么太多的人知道今年的经济已经不行了，而且中美之间达成和解的可能性越来越小。那么你还等什么呢？等明年。明年房地产税真的要实施了，你手上即便有房子，你有一些房产，我们打一个比方，譬如说你在上海有自己的房产，你在静安区、徐汇，这一类的市中心，是吧？基本上你的房产都在1000万左右，甚至1000万以上。房地产税出现了以后呢，它会按照国际惯例来征收。那么每年让你交2次，1月1号交这个1月1号到6月30号的，7月1号让你交7月1号到12月31号的。那么一年征收2次，如果它按1.2%左右来征收的话，1000万的房产，它要收你12万。你算算看，现在如果说让你每年交出12万，你还有钱吃饭吗？不谈你有没有房贷，即便你房产是祖上传下来的，你现在一年挣几个钱，你自己心里没数吗？到那个时候，你可能只有2个选择。第一个选择是卖掉自己的房产，买一套在郊外的或者在其他城市的，类似于像安置房这样的比较便宜的，对吧？这样你就可以不用再去交高昂的房地产税了。那么也就意味着，不说净身出户，但最起码你会离开你认为你永久可以居住的、你曾经熟悉的这样的城市，对吧？你自己把自己当低端人口驱逐出去了。那第二种可能就是有太多的这种权贵以及他们的白手套成立的租赁公司，他们可以采用国际社会中通常比较流行的一种叫以房养老的这种对赌协议，依据你的年龄，依据房子本身的价值以及剩余的年限，那么按照年限来跟你分，每年他会给你多少养老金。那么等你死了，是吧？等你夫妻俩都死了，你会把这个房产付给你每年费用的这种租赁公司，就倒扒皮嘛，以房养老。这种情况其实在很多国家都有，但是未来的中国可能会更普遍，因为总有一些人，他们离不开他们所熟悉的环境，他们宁愿把房子交给这些公司，也比他们根本就指望不上的儿女或者说自己的亲属，他们要把房子交给他们的话，可能他们很难拿到足够让他们既能养老又能交房地产税的这种数额。那么在中国出现这些新的业务，不会影响到现有的权贵的利益，只会影响到老百姓自己的生活。我们今天看到所有的这一切，其实在未来的很现实的这么不到1年的时间内，可能就会出现。大家还在研讨今年的房价要跌了，其实我告诉你，到了明年就不是跌的问题了，你根本就没地方可以卖，因为能买得起房子的人，基本上他都已经有房了。
多买一套房也就意味着他要多交一笔房地产税。那么交完税以后还能租给别人，是吧？有人会这样想。那我就问你了，你要想把房子租给别人的话，那就需要这个城市有更多的人口，是吧？更多的工作机会，所以它才会有净流入。那么城市的净流入大了以后，才会出现有人因为来不及买房，或者刚刚进入这个城市，他还没有足够的钱来买房，所以他才会租房，对不对？那么未来的一年，谁有这种把握，认为中国的即便是大城市工作机会会越来越多，然后经济会向好，城市会有更多的净流入，能够有足够的可能出现买房的人群，或者是有到你这个城市来工作的这些人呢，来租房呢？有吗？如果你没有，最近的这几个月就是你卖房的最后机会。还在赌中美之间有和解的那么一天，中国经济还能回到曾经欣欣向荣的这种状态，基本上都会以悲剧收场。好了，谢谢大家，再见。